关于咳嗽，你也有这样的误区吗？第一个，见咳止咳；第二个呢，咳必在肺；再一个呢，就是见咳消炎，一定要用消炎药。要了解咳嗽，得从根上找病因。因热治咳，感冒后咳嗽；还有一个呢，就是因鼻治咳。有病程看咳嗽，这些时段要牢记。没有超过1周，这一般是我们就视为急性咳嗽。最常见的就是感染因。如果说是1到3周，这个时间段内，我们叫亚急性咳嗽，这个往往意识的是感染后咳嗽、感冒后咳嗽。特邀中日友好医院中医肺病科副主任医师张淑楠和您聊聊咳嗽这件事儿。健康食疗饮食养生会为您推荐滋阴润肺的红瓶银耳汤，精彩马上开始。观众朋友您好，欢迎您收看由可口可乐特约赞助的饮食养生会。每一期呢，我们都会至少聊一种病吧。但这一期呢，我要聊的觉得有点犯嘀咕啊，我就不大清楚这个到底算是病呢，还仅仅是一种毛病。什么呢？就是咳嗽。你一说咳嗽，我就想咳嗽。对，你看，肯定我们每个人都会咳嗽过吧？对，而且经常咳嗽，我都觉得有的时候。我真的是经常咳嗽，都觉得是一种业余爱好了哈。我觉得咳嗽是涉及到每一个人，虽然呢，它不见得它要命啊，不见得特别严重哈，但是呢，太常见了，真是值得我们去聊一聊。今天我们也邀请了一位专家一起和我们探讨一下咳嗽这个话题。我们今天请到的呢是中日友好医院中医肺病科副主任医师张淑楠老师，欢迎张老师。张淑楠，中日友好医院中医肺病科主任、副主任医师、医学博士、教授，世界中医药学会联合会呼吸病专业委员会常务理事兼秘书长，中华中医药学会急诊分会常务委员兼副秘书长，中国医师协会养生专业委员会常委。本期爱问团的嘉宾有湖北卫视主持人胖胖，著名主持人张悦，饮食顾问刘周。今天我们得聊一聊，就跟您专业有关系的。虽然感觉有的时候不太严重，但是太常见了，每个人都会经历，就是咳嗽。您觉得咳嗽是病吗？咳嗽这个问题呢，它是一个可大可小的问题。就像你说的似的，基本上每一个人终其一生啊，都会有过这样的经历。所以呢，但是它严重起来呢，也是严重到足以影响到你的日常工作、日常生活，乃至于生命。病人经常问我要不要治，我会反问他，我说你觉得有没有影响到你的日常的工作和生活？如果你觉得造成了影响和困扰，那就需要治疗，需要干预。如果你觉得偶尔咳2声，那个是人人都可能保不齐的事儿，也没关系。但有一些特殊类型的咳嗽，具有某些特别的性征的时候，需要引起我们警惕的。它往往是疾病已经在体内产生，或者是已经做下来的一个病灶的一个表现。那我先做个问卷调查吧。2个问题。第一个问题呢，因为咳嗽它不一样嘛，有的就是干咳，咳嗽很难受，但是半天啥也没咳出来。还有一种呢，一咳嗽就带了痰。如果从这个现象上来讲，哪个更严重一些？我觉得应该是带痰的，因为我们平时只有在感冒发烧，反正身体有一些不适发炎的情况下，我觉得咳嗽才会有一些痰。平时只是可能嗓子有点痒痒啊，这2下你不会觉得你自己病了，对不对？但是我觉得这种轻微的干咳呢，好像不算什么病，但是在比较重的干咳，咳嗽半天什么都没咳出来，我反而觉得它有问题了。那不同的咳嗽哈，我们自己先做一个判断，到什么程度我们才需要用点药啊，比如说消炎的药啊什么的。像我吧，我要是咳嗽的特别深，
然后又咳嗽的时候胸感觉很疼，尤其咳嗽呢越到晚上越严重，我就必须要去看大夫了。所以第一个疼，第二个呢影响睡眠了，对，声音很重，很深。用这个来进行判断。那张老师您觉得呢？我们这个讨论您给判定一下。这个你说的这两个呢，一个叫干性咳嗽，我们医学上；再一个叫湿性咳嗽。带痰的呢是湿性咳嗽，没痰的是干性咳嗽。它各代表的呢是2类的疾病。2类的疾病呢，一类是气道受到刺激，但是没有分泌物，这叫干性咳嗽。我们临床上关于咳嗽有这么几个最常见的误区。第一个，见咳止咳。说咳嗽了我一定要用止咳药。对呀，对呀。这是一个。第二个呢，咳必在肺，就是咳嗽一定是呼吸道的问题。对。想当然的。再一个呢，就是见咳消炎，一定要用消炎药。这是我们目前存在非常普遍、非常严重的这几个方面的误区，又亟待解决的。那您刚才没说完的就是湿性的咳嗽，是不是不见得一定是那个呼吸道的，是不是也有可能是消化道的呢？对，也有可能，完全有可能。那随着我们现在的研究呢，就是以前我们很多咳嗽这个解决不了，为什么解决不了呢？因为没有找到原因在哪儿。只是一味的用止咳药，怎么也止不住。所以我们不能仅从现象出发呀，见咳止咳或者见咳消炎，我们得先找到病因在哪儿。我们通过题板来看一下对这个病因的归纳。第一个，感染的因素，比如说上呼吸道的疾患、气管、支气管的疾患、肺、胸膜疾患、传染病、寄生虫病，还有这样的哈。第二项呢是物理因素，比如说呼吸道的阻塞、呼吸道受压迫。那第三项呢是化学因素，第4项是过敏因素。您给我们大家来剖析一下吧。现在说这个咳嗽呢，感染因素最多。一般来说，最主要的就是感染因素。那物理因素呢，比较少见，它是一种由于特殊的一些情况下产生的，比如说这个气道的异物误吸，像这个小孩常见，一个花生米吸到气道了，引起的这种剧烈的咳嗽很危险。化学因素呢是某些特定的，还有过敏因素，这也是我们这个目前呢发病率越来越高的一个因素，就是过敏。那要我总结呢，就是用我更通俗的话，阴热止咳。阴热咳嗽。热是一个引，加上引字号。感冒后咳嗽，很多人感冒了，感冒症状好了，打喷嚏、流鼻涕什么，这发烧什么都好了，就唯一遗留一个咳嗽。有的人呢，遗留咳嗽可以长达2-3个星期，乃至更长，一直咳嗽，很困扰。这是叫阴热止咳。还有一个呢，就是阴鼻治咳。鼻子的鼻，就是我们发现呢，有一类咳嗽啊，它是鼻后滴漏。最早是病人会感觉，他说我这个后嗓子上腔那儿老有东西往上流到嗓子里了，鼻后滴漏，现在叫上气道咳嗽综合征，这是一类。这类咳嗽呢，你要是找不到原因，用什么止咳药都好不了。哎呦！但是呢，当你发现问题在鼻子的时候，你不用管他的咳嗽，你治鼻子。把他的鼻子的问题解决了，咳嗽就好了。还有一类呢，叫因胃治咳，就是我们吃饭的这个胃，就是你刚才，其实你无意中就提了，有没有消化道的因素呢？我们发现现在很多咳嗽呢，他开始的时候，大夫老是关注他的咳嗽，拍片啊什么也没事儿，但是就是治不好。当你有经验的时候，你去仔细追问他，你说有没有过烧心？有没有过反酸？你问他，只有你问他的时候，他才能够告诉你，因为他来的时候主要是解决咳嗽来了。你这么一问他，说好像有，那有你做一下这个食道的24小时 pH 监测，一个特殊检查，一查胃食管反流这个也一样，你不要治咳嗽，你给他用点治胃酸的药，那咳嗽就迎刃而解。还有一类是因喘治咳。就是说，我们有一类咳嗽，叫咳嗽变异型哮喘，或者我叫非典型性哮喘。就是说，本质上它是哮喘，但是呢，它并不喘，它就是长期的慢性的干性的咳嗽，伴随的是嗓子痒，
很特殊，特异性体征。我觉得最典型的病人说，我老想把这个手指头伸到嗓子眼里去抠一抠它。那就伸吧，痒到这个程度，就是这个很难受。然后呢，冷空气一刺激就着起来了，油烟一刺激就着起来了。那这类病人呢，他咳嗽往往是2、3个月、半年、1年都有。你这个时候呢，也不用治咳嗽，你拿治哮喘的药治他。他虽然不是哮喘，没到典型的那个地步，但是呢，这样就是找到病因的这个它的这个独特的作用。当然，我们现在又加了一类，我也加了一类，阴霾治咳。这个也好理解。咳嗽也分不同的类型，其中就包括干性咳嗽和湿性咳嗽。无痰的就是干性咳嗽，而带痰的咳嗽就是湿性咳嗽，两者是不同的疾病。干咳的病因复杂，病情顽固；湿性咳嗽则常见于肺炎、慢性咽炎以及慢性支气管炎等疾病。编辑短信 VX 将您希望看到的养生话题和养生专家到10661098，即有机会获得由中国咽喉药领导品牌蔓延舒宁提供的护嗓大礼包一份。中国咽喉药领导品牌蔓延舒宁。我们也来归纳一下，咳嗽实际上是大不同的。咳嗽的伴随症状，第一个就是咳嗽伴随着发热，多见于急性的上下呼吸道感染、肺结核、胸膜炎等。就是第一项是咳嗽加发热，是不是您说的那个阴热治咳，就包括在这里面，就是或者说更简单、更直截了当的说呢，就是感染因素，呼吸道感染。它呼吸道感染呢，除了咳嗽这个症状之外呢，主要是发热。但是这里边呢，怎么判断是上呼吸道还是下呼吸道？说孩子发烧了，要不要去医院？常常会面临这个问题。你比如说现在这个季节寒冷，隆冬季节。发烧了，这个匆匆忙忙抱去医院了，医生说你就是一个上呼吸道感染，随便开点药或者又回去了，这么折腾一趟回去，孩子反倒加重了。有这种情况，怎么判断？那就是说，你就记住一个时间窗，72小时。在家第一天发烧，不用着急去，多喝水，休息，观察他的精神状态。第二天看热势。原则上也还可以再观察，只要他的热势没有再进一步的提高。第3天还高烧不退，到72小时了，这个时候就不能犹豫了。这往往就意味着由上呼吸道它又往下走了，那就有可能是肺炎了。到下呼吸道是肺炎了，那你这就远远不是说你在家能够处理得了的。甚至对于孩子来说，尤其可能会有生命之虞。所以你这就是在家里边，很多家长老问我说，你就掌握这一条。我想问一下专家，从哪儿往上算上呼吸道，从哪儿往下算下呼吸道？就是咽喉为这个咽喉这个部位算上边，对，咽喉下边再往下下呼吸道。气管分叉了就是下呼吸道了。也就是说先看，到第3天它往下走了。热势开始入肺了，这个时候就要高度警觉，那就赶紧要去医院，要就医。当然，在整个这个观察的过程中，观察的过程不是无为，主要是观察。对于孩子来说，就是精神状态。他烧得迷迷糊糊的难受，但是你稍微热势往下一退，还是38度5呢，他又开始活蹦乱跳了，那就问题不大。好，那第一项呢？我们说的是咳嗽伴发热，第2项就不一样了，咳嗽不是发热了，是伴随着胸痛，这个有可能是肺炎、胸膜炎、支气管肺癌、肺栓塞和自发性气胸等等。您觉得就是咳嗽伴着胸痛？这个里边呢，最常见的就是肺炎、胸膜炎是比较常见的。这个胸膜炎怎么会咳嗽呢？胸膜指的是它也是呼吸道它也是它也是呼吸道受损，它会有咳嗽。你像这个肺栓塞，其实更常见的呢，咳嗽倒不多。肺栓塞常见的是胸闷憋气，以胸闷憋突发的胸闷憋气为主要表现。这也是一种很重的病，是吗？它可以要命的，可以要命。对呀，这一条里头如果不及时发现，要命的。
肺栓塞和那个支气管肺癌这2种要命的病啊。所以我们是不是这个如果出现咳嗽，同时胸还很痛，就要很警惕了。如果是肺癌呢，它的咳嗽声音呢是有一个特点，这个里边呢就是我曾经这个有过一个咱们这个国家很有名的一个足球的教练，他陪他的太太去找我看病，他太太发烧，他站在旁边，他咳嗽了几声，哎，我听他那咳嗽声，我说你这咳有问题，类似于这个金属管道里边发出那种通通的声音，你想象一下那种咳声，对不可抑制的，难以抑制、难以掩饰的，从那个金属管腔里边发出的咚咚的那种，那种比这个还要深。我让他赶紧查，他不查。他过了1个多月呢，他有一次咳出一口血来了，赶紧再去查，就是肺癌。哎呀，40多岁。哎呀，这个如果真的是咳嗽伴有这个胸痛啊，我们做完节目之后吧，那个每个人咳嗽几声哈，让那张老师听听，别是医务战机哈。这个所以这个咳嗽加胸痛就有可能是预示着某一种比较严重的疾病，当然不能一概而论哈。那第3项是咳嗽再加呼吸困难，这种呢有可能是喉水肿、支气管哮喘、慢性的阻塞性肺病、重症肺炎等等。这种咳嗽，那就是是不是咳嗽同时咳的也很憋闷那种感觉？后边这几个疾病呢，你看哮喘呀、慢阻肺啊，它都是阻塞性的，它都属于气道疾病。这可以理解，因为它气道狭窄了啊，这个气儿出入都已经不那么顺畅了，不太顺畅，所以它一定会伴随着这个胸闷呀这些情况。喉头水肿呢，它不是一般的呼吸困难，简直就是已经快憋过去了它这个我们常见的是过敏，某些药物过敏，这是要命的。对，这里头看起来也有是急性的，也有是慢性的，是吧？对。那第4项呢是咳嗽加咳血，常见于支气管扩张、肺结核、肺脓肿等等。在大量的影视剧当中，经常看到劳累过度的人拿出一张白手绢，哎呀，手绢就变红了。对，是这样吗？我们临床上啊有一个通俗的话，这当然这也不上教科书，但是我们就这么一代一代往下传，就是见血即危症很危险啦。见到血，你一定要高度警惕。对，你都咳血了，然后自己还没事儿，电视剧都不敢这么写，是吧？那第5项呢，咳嗽再加上大量的脓痰，可能是支气管扩张或者是肺脓肿。前面第4项当中也包括了肺脓肿。肺脓肿咳血不多见，在这项是可以的。另外呢，还有一个就是肺炎。肺炎，特别是细菌性肺炎，它是大量的脓性痰那第6项呢，咳嗽伴有哮鸣音。什么叫哮鸣音？对呀，咳嗽加哮鸣音，哮鸣音滋滋的我相对比较尖锐，是吧？像口哨。对，像口哨一样。有可能是支气管的哮喘、慢性喘息性支气管炎等等。听到哮鸣音了，最常见的是哮喘，其次呢还有一部分慢阻肺。其实支气管哮喘也好，慢阻肺也好，它都属于这个气流受限性的疾病，就是气道狭窄了，因为某种原因狭窄之后，再出正常的气量的时候，它就会出现这个特殊音调的声音。严重的时候呢，医生不需要听诊器。重症哮喘病人，你坐他床边，甚至就离像咱们这样的距离，就听到滋儿滋儿，就跟拉风箱一样的那种声音。那第7项呢是咳嗽伴有杵状指。这个也挺专业的哈，常见于支气管扩张或者慢性肺脓肿等等。什么是杵状指啊？杵就是鼓槌嘛，棒槌嘛，手指头我们正常的，它这个从这个指尖到指腹到指根是这个差不多一样齐吧。杵状指呢，就是指尖是饱满的、圆圆的一个小球状的。这是什么呢？是慢性缺氧导致的组织增生，是一种特异性的体征。就是说，反映的是你肺脏的问题。就指尖跟指根一样粗，比指根还粗。就是指尖鼓起来了。一个圆球，
4周鼓起来了。我们在临床上经常见到这样的患者。我们平常嗓子不舒服，出现咳嗽的时候，往往会出现一些伴随症状，而这些症状很可能预示着某些疾病的发生，如咳嗽伴发热，多见于急性上下呼吸道感染、肺结核、胸膜炎等；咳嗽伴胸痛，常见于肺炎、胸膜炎、支气管肺癌、肺栓塞和自发性气胸等；咳嗽伴呼吸困难，常见于喉水肿、支气管哮喘、慢性阻塞性肺病、重症肺炎等；咳嗽伴咳血，常见于支气管扩张、肺结核等；咳嗽伴大量浓痰，常见于支气管扩张、肺脓肿等；咳嗽伴有哮鸣音，多见于支气管哮喘、慢性喘息性支气管炎等；咳嗽伴有杵状指，常见于支气管扩张、慢性肺脓肿等。所以，出现上述伴随症状的时候，一定要及时去医院检查，以免贻误病情。对于这个咳嗽，我们进行了针对伴随症状的分类，我们再对这个咳嗽本身进行一个分类吧。您看一下哈，第一类持续性咳嗽，第二类痉挛性咳嗽，第三类湿性咳嗽，第4类是干性咳嗽，第5类是变应性咳嗽。这样分合理吗？咳嗽就按病程分是最简单啊，就是病人要看病的时候，他说他咳嗽，我关心的第一个问题是多长时间了啊，一定要问病程。病程呢，这个预示着它背后隐含的可能的病因。持续时间啊，持续时间呢分3个时间段，3周是一个节点，8周是一个节点，没有超过1周，这一般是我们就视为急性咳嗽。最常见的就是感染因素。如果说是他说2个多星期了，就是1到3周，这个时间段内，我们叫亚急性咳嗽。亚急性咳嗽就是比急性呢稍微慢了一点，这个往往预示着呢就是感染后咳嗽、感冒后咳嗽。那超过3周呢？3周以上了，就是慢性咳嗽，就叫慢性咳嗽了。所以这么一分哈，我觉得那句话说得好，不管3七21，但是针对咳嗽这件事儿，还真是要管3七21，3周以上一定要注意。这里边还有一个问题呢，就是刚才讲的是这个儿童，要是成人就不这样分了。如果是成年人呢，就是超过8周才视为慢性咳嗽。啊，8周了。8周以上，在成人8周以上叫慢性咳嗽啊。慢性咳嗽呢，最常见的就是这里边包括有变异性咳嗽，变异性咳嗽实际上就是过敏性咳嗽，还包括呢我说的这个咳嗽变异性哮喘，这前面都已经谈到过的，就是我们按时间的节点来把这个咳嗽分成这么几个段以后，不同时间段内最常包含的这几类咳嗽啊，就归纳进来了啊。变应性咳嗽，原来是过敏性过敏因素啊，也叫这个嗜酸细胞性支气管炎性咳嗽。这也是一个新近才这个给它把分类再研究出来的啊，但治疗起来呢，这都需要按照抗过敏的办法去治啊。那像痉挛性的咳嗽呢？痉挛性的咳嗽呢，一般就是像这个哮喘这一类的啊，以哮喘为特征的为代表的，针对这个咳嗽，我们进行分类，包括了时间，包括了它的表现形式哈。那么如何来养护呢？减少这个咳嗽，我们也有一些最简单的从饮食来注意的一些食疗攻略，你也该来评判一下哈。宜和忌就是应该的和不应该的。我们先说这个宜的，第一，补肾健脾的杂粮粥；第二是含有维生素丰富的蔬菜，包括了白菜、菜花、生菜、油菜、圆白菜等等。您觉得这2项怎么样？这两项很好，但是呢，它太具有普适性缺乏特异性梨呀、萝卜呀、对，藕啊，像这些就是具有润肺止咳作用的这些食蔬，可能会这个针对性更强一些。是不是还有银耳呢？银耳也可以的，它都属于这个银耳色白入肺，这是这个中医的理论。它是在这方面就是白萝卜、梨，比它这个可能更好一些。禁忌就是最好不要吃的东西，列举了3项。第一个是辛辣刺激性的食物，
这个相对比较好理解。那第二个呢，苦寒生冷的食物，这个怎么讲呢？这苦寒，我老觉得咳嗽呢很容易是上火了。对呀，吃点苦的不是去火，对，寒的也给它压这个。咳嗽呢是这样，它这个要是严格的从这个医学理论上讲呢，至少分寒热。如果是这个热性的咳嗽，它可能是反倒有好处。所以不能够这个泛的讲，不能一概而论。所有的这个咳嗽病人都是禁忌的，还是要因人而异。但是不如把它这个换一个是有普适性的。对于所有咳嗽，就是忌咸，这是我自己临床观察的。对，这个咸就逗出写上去。对，一定要忌咸。然后第三项呢是发性的肉食，哪些是发性的肉食呢？什么海鲜类啊？是不是还有这个牛羊肉啊？可能是指这些。鹅肉呢？鹅肉算发性的吗？鹅肉也有人说是发性的啊。那个朱元璋害那个谁？这个徐什么来着？徐达啊，对，这个背后长了一个大痈疮，说这个就是让他送一只鹅，他就知道。完了，老板让我自裁，他就知道末期已到。就从那个故事，可能这也是个发现。要是送给我的话，我还不知道，高高兴兴的吃了，还皇上万岁。对。我们今天呢，重点的讨论了咳嗽。这个咳嗽呢，谁都会哈，甚至我们在讨论的过程当中，其实我们每个人多多少少都咳嗽了很多次。咳嗽太常见了，但是咳嗽加上什么症状？伴随性的症状可能预示着，可能是能够证明是什么疾病，我们也进行了一个细致的讲解。然后呢，咳嗽进行了分类，最后对咳嗽这些患者应该吃什么，最好吃什么，或者是最好不吃什么，做了一个讲解分析哈。张老师讲的都特别的通俗，好，真的是我们受益匪浅。我们大家讨论这么半天了。也咳嗽半天了，该吃点什么？有点给大家推荐一个红萍银耳汤。刚才呢有点故弄玄虚，说是红萍银耳汤，可能说这个红呢，大家不知道往哪儿想，以为是红颜色呢，其实不是，是红果。红果，红果、苹果和银耳，这就是我们今天这个银耳。红果还有一点红枣，苹果叫红萍银耳汤。刚才老师已经讲过了哈，这个银耳呢色白入肺，那么最能润肺化痰止咳。再加上这个新鲜的水果呢，有一定的甘温暖胃散寒的这样的功效。因为这个是我们那个汤，这个苹果呢削了皮了。刚才呢我的手已经洗干净了啊。现在呢，给它苹果处理一下。那为什么把这个山楂、这个红果和这个银耳放在一块儿呢？山楂呢有一定的健胃消食的功效，尤其呢擅长消肉食。咱们以前可能也听说过，这个消化系统呢和这个呼吸系统之间的关系呢还挺密切的。按照中医的理论来说呢，这个如果消化系统的功能不够强，产生了太多痰湿的话，这个痰呢弄不好会存到您的肺里面去。所以呢有一个很好的消化功能呢，对于减轻肺脏的负担也特别的有帮助。今天呢我们还特意选了一些小枣、小红枣，也把它放在这个我们这个汤里边。对，那它这个起到一个什么样的作用？红枣呢可以滋阴养血吧，在这个深冬的这个季节哈，我们知道天气呢比较寒冷，那室内呢可能相对的来说是一年当中比较干燥的时候。如果这个时候呢体内的阴分不足的话呢，很容易出现咽喉干痒，然后老想咳嗽的这种情况。到北京我就咳，因为北京太干了。这个锅里边，我们再放一些水。因为我们今天说的是，红萍汤，所以水呢稍微多一点。放完了水之后，其实真的是非常简单，把银耳放进去。煮上银耳。再把这个山楂和红枣放进去。都放进去。这个山楂您是洗净了，然后不去核，然后直接就煮就可以了哈。如果就说有时间的话，把它核去掉了也未尝不可。因为苹果比较大，今天呢我用了半个。这个呢可以同时放进去煮。
您做这个时候，我就想起我小的时候啊，一感冒了、发烧了、咳嗽了，然后家里人就用各种水果，然后做成一些好吃的东西。对，放一点冰糖。这个为什么放冰糖呢？专家说这个冰糖它去火作用呢，可能比这个白棉糖要更好一些。放一半，因为太甜了也不好。本身这个苹果呀和这个枣呢，它都有甜味儿。放一半冰糖，盖上锅，煮嫩吧1刻钟就大功告成了。哎，时间差不多了，我们看一看。呀，真好。关火。好，我帮您把它关了啊。哟，有点烫，就这样吧，这么长。我把它放这儿。放在啊，这个红果呢，已经裂开了，就是这个山楂。好漂亮。红苹银耳汤，食材：银耳、苹果、红果、红枣。调料：冰糖。做法：一、将苹果去皮去核切块备用。2、锅中加适量水，倒入泡好的银耳以及洗净的红果、红枣。3、将切好的苹果倒入锅中，加入适量冰糖，盖上锅盖煮15分钟即可。好漂亮，而且那么丰盛，感觉。苹果、山楂，然后红枣在里边呢，藏着呢。我就冲着银耳了，因为说到了那银耳能治咳嗽，对，入肺啊，真的是受益匪浅哈。非常感谢可口可乐对本节目的特约赞助，同时也感谢鲁花5S 压榨花生油以及鲁花自然鲜酱香酱油对本节目的大力支持，同时也感谢您的收看，再见，拜拜。养生笔记：对于咳嗽的患者，需要清楚自己咳嗽了多长时间。一般来说，没有超过1周的咳嗽属于急性咳嗽，多由于感染因素所引起；1到3周的咳嗽属于亚急性咳嗽，往往为感染、感冒后的咳嗽；而儿童超过3周，成人超过8周的咳嗽为慢性咳嗽，需要尽早就医，接受专业治疗。饮食养生会有奖互动进行中，只要您登录饮食养生会的官方微博，就有大量的养生笔记供您下载。编辑短信 VX 加您希望看到的养生话题和养生专家到10661098，即有机会获得精美礼品一份。天天有惊喜，赶紧行动吧！